12岁就打了成人剂量的疫苗，结果小孩发烧胸闷，让家长相当担心。就算是幸运排到了儿童疫苗的家长，其实呢担心的还有另外一个问题，就是会不会有很多副作用呢？营养师就建议了，其实接种疫苗的前后可以配合饮食调整，像是打疫苗之前不要空腹，但不要吃得太饱，就担心孩子会晕针呕吐，可以多补充一些蛋白质。那打疫苗之后呢，尽量不要吃炸物，因为容易影响身体发炎。